位观众，我们下边呢有非常难得的啊一个汇报，我们时间的关系呢，简要给大家介绍一下啊。这个标题啊，很多人，尤其在现场的观众，我们每次都有这个体会，大家呢都非常的啊需要听，叫什么呢？色情泛滥对现代人的伤害啊。那么色情泛滥，我们今天看到了很多人不懂啊，不了解啊，说这个色情泛滥，现在人有了钱了，他干什么呢？哎，找情人，找小姐啊，到这个红灯区呀、啊，到这个色情场所呀、啊，他去享受人生。哎，他觉得有了钱就做这个，错了。这里边有很多的自然规律，很多的生活常识，没人讲，我们就不知道了。比如说，我们现在给大家汇报的是中医啊，是中医啊，这个是最远古的科学啊，最圆满最究竟，很多人从来没听说过啊。我们给大家讲，人最宝贵的啊，我们是一个生命的形态，最宝贵的是什么呢？最宝贵的是他的肾经啊，肾经，肾经里边呢有我们这个生命的最精华的浓缩。男子和女人啊，你看在性行为的时候啊，他所分泌的液体啊，你比如说男子啊是精液，女子呢叫白浊，这个是中医的哎告诉我们讲的这个术语啊。西方的科学家现在证明，男子和女人啊在性行为的时候所分泌的这些液体，所消耗的这些液体啊，成分是一样的。所以很多人讲，哎，你看男子啊，他纵欲，放纵自己的欲望，纵情声色呀，哎，伤身体，伤性命。其实呢，跟他同时纵欲的那个女子啊，受到的伤害程度是一样的。啊，这是科学证明的。再有呢，肾经绝对不是像西医所讲的，说就是什么呢？就是一些蛋白质啊。你看男子的精液，很多人讲，我们初中生都在受这个影响啊。啊，说什么呢？这个专家学者讲，说这些里边呢，精液里边就是一些蛋白质，相当于俩鸡蛋啊，所以你不用太害怕。所以很多人他就纵欲呀。啊，大量的遗失自己的啊肾精，事实上呢，完全不是这么回事啊。比如说，中医告诉我们，生命的特点呢，三个，第一个是什么呢？叫形啊，它有形状啊。第二个是什么呢？是气，你看人气色不错呀，它有气质，它有气度啊，气。神，这个人神气很旺啊，所以人的肾经里边呢，它包括了形气神三样东西，它不是说就是这些液体啊，啊，你说相当于两个鸡蛋的营养，就是核糖、核酸和蛋白质，那你弄六个鸡蛋，你都放在这儿，你打在这个杯子里，它能不能生个孩子呢？不可能啊。那为什么呢？它不能代替男子的精液，女子的白浊啊，这个是不能代替的。所以我们呢就了解了啊，真正的中医所告诉我们，你比如这个人他纵欲，你看我们学传统文化呀，了解啊，你瞒不了别人呐，哎，你骗骗一般的人可以是吧？哎，真正的有这个一定道德的，他心很清净的人，看到你不管是男子还是女人，只要你是个纵欲的人，好色的人，一眼就能看出来。为什么呢？他的外形不好啊，你看从脸上就能看出来。同时呢，他的气和神非常的衰弱，非常衰弱。你看很多女子啊，你看夜总会歌厅的这些风尘女子啊，她用很好的化妆品，现在有很多啊
女子找情人呢、啊、找三四个好几个情人呢、啊、她纵情享受她不知道。你正在消耗你的肾精啊，这个肾精里面有行气神的、啊、你的气和神在大量的消耗。有人就讲了，说我没有这个男女的行为，我就是老天天想着这些事情啊，天天呢昏昏沉沉的啊，心里边呢淫乱的心，这个叫什么呢？中国古人告诉我们，这个叫意淫，你的意念呢非常的淫乱，很色情啊。那怎么样呢？你说我没有遗失肾精啊，没有男女性行为，但是你的气和神也在大量的流失啊，消耗啊。所以我们常常讲，一个人啊，气定神闲呐、啊，啊，他的内心是清净的，啊，他是一个学道德的人，啊，修道德的人，他是一个懂得呀自然规律的人。你看这个人，他的气和神跟别人不一样，啊，非常旺盛。你看有的人他有钱，你仔细一看呢，他说他是个老总，大富翁，几十亿的资产，你一看寿命啊很短，哼，顶多呀四五十岁就到头了。为什么呢？他的气和神已经衰到了极点。为什么呢？纵欲呀、啊、哎，这我们才知道啊。哎，你大量的在流失你的肾精。有人就讲了，说这里边有没有自然规律，有没有一个周期、啊、有周期啊。中医告诉我们，男子女人在30岁的时候身体是最强壮的啊，那么他身体合成啊自己这个精华的时间呢，多长时间呢？7天。也就是说在第8天的时候啊，你可以啊，哎，男女这个性行为啊，你这个夫妻啊可以啊，一次就8天一次，30岁，因为你身体承受得了啊。就像说我们想吃苹果啊，这个苹果好吃啊，你再想吃，明年秋天呢这个苹果树才能结出这个果实来，它有周期的呀，这科学呀。我们今天是不知道了，天天看电视，在网络上纵欲啊，你看看他完全不懂是这么回事。对了，你身体承受不了啊。所以我们这才知道，30岁的时候8天一次这个男女的行为啊，夫妻的啊，40岁的时候呢15天，50岁的时候1个月。为什么呢？你的身体啊慢慢的衰老了，它的机能啊衰败了，所以它合成这个肾精的时间呢越来越长了。到60岁的时候要怎么样呢？要停止了啊，停止了。为什么呢？我们大家一定要知道，这个肾精啊它有2个重要的作用。第一个，它是用来啊荣华五脏的啊，让我们的心肝脾胃肾啊，五脏六腑啊都得到滋养。靠什么呢？靠你的肾精。你看看这个东西有这么大的作用，所以说它是养命的，它能够让你的五脏六腑啊坚固荣华。所以我们常常讲一句过年拜年的话，祝你啊荣华富贵。富贵我们知道啊，富是财富，贵呢是你有社会地位啊。你看荣华什么意思？不知道荣华什么意思。荣华就是你的肾精啊不大量的遗失，它在你的腹腔里边，在你的身体里边荣华你的五脏，长养你的五脏，滋养心肝脾胃肾。那么一个人不纵欲，他的面色就很好。为什么呢？他五脏坚固，看上去之后容光焕发呀，这叫什么呢？这叫荣华。哎，也就是说一个人要想有社会地位，要想有财富，那叫富贵呀，
前提是什么呢？前提是荣华五脏，你不纵欲，不好色，按照自然规律去保养自己的身体，那叫按照道来生活，那叫德，做一个有道德的人，你才能够得到后边两样。你看看中国古人，我们老祖宗真会教育我们的，哎，荣华是种子，富贵是结果呀。你看看四个字就是教育你啊，哎，你要荣华好你的五脏，你不能纵欲呀，保护好你的肾精啊，这叫什么呢？荣华富贵呀，荣华是看得见的呀，啊，你看你那个面色一看就看得出来呀，这个瞒不了别人呐，我们这才知道啊，这个肾精啊是用来养命的，它第二个作用是做什么的呢？它是延续生命的，它是你生命行气神的浓缩。中国的老话叫父精母血呀，哎，爸爸的精妈妈的血呀，结合在一起就有了我们这个生命啊，哎，爸爸拿一点生命，妈妈拿一点寿命，放到了一起就有了我们这条命。我们这才知道我这条命怎么来的，大家的命怎么来的，都是爸爸妈妈各自拿出来一点寿命的精华，哎，结合在一起，父精母血才有了我们这条命啊。所以中医也告诉大家要孝敬感恩自己的父母，为什么呢？你的命都是爸爸妈妈拿出来一点给了你了，你这才知道哦，为什么要爱父母，你看讲得通啊，这是科学啊，你这个命都是他们给的。话又说回来，我们也知道今天的人没学过这个呀，哎，没学过这个可了不得了，他怎么样呢？西方价值观，找情人呐，色情泛滥呐，哎，上网看电视，哎，到处心里边意乱情迷，他就学这个东西，学这个，哎，那个他寿命就减损了。为什么呢？你精华大量的遗失啊。我们再给大家举个例子，通过大屏幕啊，你们能够看到，打个比方，这个呀，就是我们的大脑啊，这是我们的大脑，你看我们大脑，这是什么呢？这是我们的脊椎骨啊，下边是肾经。我们的大脑和我们的脊椎骨和我们的肾经，大家记得啊，是连通的啊，是连通的，它是通的啊。大脑里边有脑脊液呀，啊，有脑髓呀，哎，脑髓跟什么连通呢？跟我们的脊髓是连通的，就是我们脊椎骨里边的脊髓呀是连通的啊。脊髓往下是什么呢？是我们的肾精，男子和女人的液体，哎，就是这个，哎，我们5000年前我们老祖宗就知道这个，这叫什么呢？精生髓，髓生海啊。什么意思呢？你看一个人肾精充盈啊，精气神跟别人不一样，肾精充盈，他不纵欲啊，他怎么样呢？他那个肾精啊往上充盈啊，他的这个脊髓啊就非常饱满，脊髓饱满又往上充盈啊，他的脑髓啊，哎，脑髓就脑脊液就发达，那个人脑子好用。所以你看这个人呢，他气定神闲，他不好色啊，女子不好男子，男子不好女子，这样的人，哎，你看他怎么样呢？身体强壮，因为什么呢？他脊髓发达充盈啊，脑子好使，为什么呢？脑脊液充盈，原因是什么呢？肾精饱满啊。你看精生髓啊，精生髓，髓生海，生脑海啊，这个我们才知道啊。反过来纵欲啊，今天的人们他怎么样呢？他30岁也好，40岁也好，他不是说人家30岁我们讲8天1次是吧，他现在是1天8次啊，那个他怎么样？他受不了，受不了怎么样呢？大量的遗失肾精，遗失肾精之后啊，脑海倒灌，哎，
肾精遗失空虚了啊，他那个脊髓就往下来了。哎，他连通的吗？脊髓下来之后，脊髓是我们的生命库啊，你看治那个白血病用脊髓啊，那是最宝贵的精华，脊髓往下走，脊髓流失光了之后啊，脑髓，哎，脑髓又往下来了，这个脑髓又走下来了，哎，来供应你啊，来男女这个纵欲啊，这个我们才听明白啊。你看这个西方的科学家通过哎这个科学实验证明什么呢？证明5000年前我们古圣先贤中华先祖所讲的真理。为什么呢？他试验出来了，哎，实验结果证明啊，男子和女人脑髓、脊髓和肾精的成分一样的。你看，哎呦，男子的精液、女子分泌这些液体啊，在性行为的时候分泌的消耗的这些液体啊，跟你的脑髓、跟你的脊髓成分是一模一样的，这个我们才知道，可了不得了啊！你过去不懂的呀，现在你听了，你就老实了。哦，感情我们这个男女性行为的时候，大量消耗的是我的脑髓，是我的骨髓。对了，你不纵欲吗？你有多少脑髓，有多少脊髓呀？这个才知道，害怕了，啊，他心里就老实了。你看这个女子好色，男子也好色，今天人都这样啊。哎，这个受西方价值观，受这个电视的刺激啊，听了我们的汇报，他就老实了。再看到美女来了，帅哥来了，他一看，这是吸脑髓的来了，哎。现在人你要想让他老实下来可不容易了，必须得用这种方法他彻底老实了，哎，真的是这样。所以有人给你羡�慕啊，你看我是个老总，我有6个情人，我天天去找小姐，他还在那儿骄傲呢，你告诉他，哎，那6个都是吸你骨髓吸你脑髓的，你高兴什么呀，死到临头你都不知道啊。这个他就害怕了，这是真的，不是吓唬大家。香港有一个明星啊，男的28岁去世了，为什么呢？脑萎缩。他为什么脑萎缩呢？脑脊液流失光了啊，最后脑萎缩人走了嘛。好色，色情泛滥，你说得什么疾病啊？3种，头一个糖尿病的原因很多呀，其中之一就是纵欲呀，糖尿病啊你好不了啊。第二个中风和偏瘫，你看白发苍苍的父母啊，推着孩子，35岁董事长啊，那个女孩子啊，男的也是啊，啊，医院里好多，推出来之后怎么样呢？嘴歪眼斜，不会说话了，后半生要在轮椅上度过。那父母照顾他呀，养着他呀，什么原因呢？纵欲呀，他不知道啊，你的脑髓跟脊髓都流失光了，彻底结束了。那个东西，有人讲，哎，我吃点什么大补的东西，我就补回来，补不回来呀。那里边有气有神，你这个怎么能补呢？你说你吃什么8个鸡蛋，你吃80个鸡蛋也不管用啊，那个气和神补不回来呀。这个是什么呢？叫先天之气呀。他那怎么能补呢？所以说用一点少一点，用一点你的寿命折损一点，就这么简单吗？所以我们这才知道啊，哎，你会爱护自己的身体，你不会了。所以第二种就是中风和偏瘫呐，哎，你后半生这么过了，你再有钱，你多痛苦呢。第三个，手和脚烂掉了，啊，烂掉了，到医院要锯掉啊，为什么呢？坏疽了，中医的术语叫坏疽呀。哎，你说说3种重病啊，我们看到现在年轻的孩子多痛苦啊，25岁了，一看跟15岁的一样，为什么呢？看黄色的网站手淫呢， 啊认为说这个精液啊，这个没什么，都是蛋白质，天天沉浸在这个色情里边的，说我们的孩子你不知道啊，他的身体很快就垮掉了啊。
哎，什么原因呢？纵欲呀、啊，男子、女人、女孩子也是这个样子呀、啊。我们这才知道多么的可怕啊！所以我们看啊，今天的人们啊，尤其是女孩子穿的衣服一定要性感啊，要招人看，回头率啊，你看看现在完全乱了。他，你会做男子吗？你会做女人吗？不会了啊！你说。你说你这个做太太的，你把自己打扮的那么性感啊，穿的那么暴露，你的丈夫天天看到你神魂颠倒的，他天天纵欲，你这不让他早死吗？真是这样子呀、啊、今天的人们觉得我们问问题奇怪，那真不奇怪。你看第一天我们问大家，你会吃饭吗？会睡觉吗？哎，会穿衣服，会听音乐吗？不会了。我们现在都是西方的啊，这个运动也是跑百米啊，是吧？你看这个听音乐也是咣咣咣，这个全是这种刺激的，是吧？所以我们有时候听这个年轻人唱歌啊，也听不懂他在唱什么。哎，他在那唱，那天我跟大家汇报了，哎，到超市里听那个背景音乐啊，那个女孩子在那跟说话一样在那唱，要不然就算了吧，要不然就算了吧。我在这买菜去，我说你这唱什么呢？我这听，要不然就算了吧，要不然就算你，我说你是不想活了还是怎么？现在人唱歌你都不知道，你说你这种歌听多了，你儿子你闺女在屋里听着听着，要不然就算了吧，一推窗户他就跳下去了。哎，为什么呢？自杀怎么来的？教出来的呀。穿衣服也是啊，你看现在人穿衣服都学西方了，学性感了，中国古人不教这个呀，这最近我们才学西方，学把这个学过来，把糟粕学过来了。哎，你就是个害人精啊，狐狸精啊。哎，红颜祸水指的是这个意思啊。真的，你看我到这个商店去卖服装的名牌店，1080啊，女子的服装在那一挂，我一看，我说这个衣服这不是一堆绳子在这挂着吗？哎，那个售货员说，你太土了，你过时了啊，这怎么是一堆绳子呢？它就跟变戏法一样。哎，左边右边夸往身上一穿，我一看网兜啊，漏的全是，是吧？我们今天把这个就穿到大街上招摇过市啊，周围的人看着你，他在那里，哎呀，他神魂颠倒啊，意淫啊。哎，各位，中国古人呢、啊、不骂人，他教育人。我们现在不懂啦，我们现在见到人现在还懂这个话，不懂得什么意思了。见到一个人，你看这个人他不三不四，特别好色，很是不正经，我们怎么说他？你这个人太下流了，下流。哎，你说你怎么骂人？不是骂你啊，这是教育你，提醒你啊。哎，你这么好色，哎，你的脑脊液，你的脊髓正在往下流啊，下流啊，这个意思啊。所以呀、啊、不是开玩笑，这是真的呀。各位观众，我们要记得呀，你把那网兜穿出去了，走到街上那么性感，人家看到你都下流啊，你不是要人命吗？哎，你这多害人虫啊，这是啊，是吧？所以我们这才知道啊，记住了那个自然规律啊，男子女人最强壮的时候30岁8天一次啊，40岁15天，50岁1个月，60岁要停止，你要养命了。那个肾精是用来养你的五脏六腑，不是让你去纵欲的呀。你把那都肾精都去纵欲了，你五脏六腑怎么办？你不要命了？这个是教育啊。所以你看，我们常问大家，你会穿衣服？不会了。你穿那个衣服都缺德的呀，害人的呀。所以很多人，你看我穿这衣服，大家看到了，宽衣大胸，哎，好在哪里？它不性感呢、啊，这衣服。这衣服穿出去之后，哎，不让别人下流，它有道德。这衣服，人家一见到我们，哎，他就问，在街上说你是不是卖茶叶的呀？你看，哎，要不然就问说你是不是个大夫啊？
卖中医大夫啊，要不然你是不是教书的先生啊，看古书的，你看他看到我穿这个衣服，他想到的是什么？想到的是茶叶，想到的是中药，想到的是古书啊，这个东西对他有好处啊。你穿着网兜出去，他想到的是什么呀？你这才知道啊。哎，你会穿衣服吗？不要小看了中国古人5000年穿的衣服，宽衣大袖很舒服啊。你们下边系着领带，把自己弄根绳子系脖子上。我们大家知道人的身体啊有经络呀，你最重要的经络你把它给系得这么死，你的身体血脉不通啊，这是实在话。哎，所以说有的人给我们提问题啊，这听到了我们这个色情泛滥对现代人伤害，这是我简单的讲啊，哎，时间的关系嘛，是吧？哎，那么他说这么深的道理，那对呀，那自然规律啊，那不是谁发明，不是谁创造的呀。有人就说了，哎，我这个身体很好啊，跟你说的不一样啊，说你看我这家伙身体强壮啊，是吧？那这什么原因呢？我性欲很旺盛啊，男子女人都有问这个问题的啊，跟你说的那个周期不一样，我身体还没事，怎么回事呢？我说很简单，在自然规律之外啊，没有任何的可以例外的，都是包括在自然规律之内的啊，没有一个人可以例外的。他就问，他说我怎么例外呢？我说你也不是例外。哎，那怎么解释呢？我说打个比方，你看油灯啊，蜡烛啊，你回去做个实验，你把它点着了，它到最后的时候你会发现呢，这个油灯突然就亮起来了，它比平时还亮，那个蜡烛快灭了的时候啊，它比平时都亮。我就给他讲回光返照啊。我们说的是实话，你别不相信呢。哎，你说我身体好，你要死了回光返照啊，这是真的呀。你现在看着没事，你往后看没多长时间，哎，那个反作用力就来了吗？你看看这个我们才了解啊，是这么回事。对了，所以人我们老笑话古人，你看他们多傻呀，穿不会穿不会吃，不会穿不会吃的是我们呐。现在我们到医院去看啊，现在我不知道这个深圳这儿有没有啊，男科医院过去我没听说过，什么原因呢？怎么专门有给男子看病的医院，看男子的生殖系统啊？啊，男科医院全国很多呀，什么原因呢？纵欲呀，现在男子都纵欲呀，所以男科医院就出来了。哎，妇科医院、女子医院，什么原因呢？哎，女子她不愿意做女子，她都非常啊亢奋，都出去打鸣去了。那个，你看看她。乳腺癌、子宫癌、卵巢癌，今天下午我们看到了，是吧？24岁都切除了，为什么呢？他不愿意做女人了吗？啊，他都出去当男子了吗？所以有人来问我为什么，啊，为什么今天的女子说把乳房切除了、子宫切除了、卵巢切除了，哎，得这么多，他就来问我呀。他说这都是女子的特征啊，怎么这为什么呢？我就给他开玩笑。我说很简单的，你去问这些女子、这些病人，她们有一个共同点啊，她们都不愿意当女人了吗？都很强盛，都很好胜啊，女强人了。我说你不愿意当女强人了，留着这些女性的特征干什么呢？那自然规律就给你切掉了算了。我们大家不要把这个当笑话听，这是真的。自然规律你不按照它去办事，你那么做女子的，你不知道柔顺，你天天那么雄亢啊，那么阳刚，你一定会受到一个反作用力，哎，扭曲了人性啊！你把这个人性扭曲了啊，那个将来他的这个恶报是很重很重的。餐巾纸的故事我们要给大家多讲。还有啊，我们在外边常常看到什么呢？你看贴的小广告啊，还有什么呢？性保健品商店啊，这个夫妻用品商店啊，就这些名字吧。哎，那么里边呢都是卖壮阳药的啊，帮助你纵欲的，男子的阳痿，女子的性冷淡，要不要吃这些药呢？有人来问我们，吃了好像挺管用的。我说你看啊，你吃这些东西啊，
哎，现在这些店铺太多了，比书店都多多了。我说你去吃这些东西，害你自己的命。他说为什么呢？我说你看，男子的阳痿，女子的性冷淡，他实际上是什么呢？中医讲得很明白，西医也知道，它是身体自我保护的机能。就好像外边天气啊很热，你到房间里很冷，哎，我们这鸡皮疙瘩起来了。这鸡皮疙瘩什么意思呢？自我保护，它把这个毛孔都堵住了，让你的热量啊不至于很快散发出去，哎，不至于啊大量流失热量。这是身体自我的功能啊，啊，它天生就会啊，自我保护功能是吧？这一套系统人人都有啊，所以阳痿也好，性冷淡也好，它是在自我保护，提醒你这个时候你的身体啊已经非常非常的虚弱了，不适合呀再有这方面的行为了，自我保护了，哎，所以说这是人身体生命啊神奇的地方，哎，它能够啊保你的命，那你吃了这个药可就麻烦了，吃了这个药啊，它把你这个自我保护功能全部都破坏了，这一破坏就好像那边着着大火呀，这边警报器响了，火警响了，然后你一吃药啊，哎，把这个警报器给拆除了，让这个大火继续烧一样，哎，实际上你的身体很虚弱了，那都是警报啊，你这一吃药好像是这个药管用了，你错了，早死啊，这个才知道身体啊它会自我保护，你要顺着自然之道，顺着天道来生活，哎，你会做男子会做女人吗？不会了啊，不会了，就这个样子了，他就有恶报啊，那有报应吗？反作用力吗？不是迷信，这是科学，真的啊。今天呢我们看到新闻啊，夜总会查出来的啊，这个小姐，哎，小姐多少人呢？500多呀，我们看这个报纸上500多，那个女孩子很多都是大学本科啊，还有研究生的呀。我们看了之后，哎，高高的个子1米7，相貌很好啊，穿的都是名牌啊，大学文凭，本科毕业，研究生毕业，有钱，有学历，有相貌，你一问他，哎呀，怎么讲，卖笑的，哎，卖笑的呀，哎，陪着人家，哎，喝酒赚这个钱的风尘女子啊，这些三陪小姐我们看了之后好可怜啊，好可惜啊，她的父母不知道这个事儿啊，真的不知道啊，你说拿血汗钱供着她，哪里想到她晚上到这些地方去，她干什么呢？做这么哎下作的不值钱的这种事情，做这种不值钱的人呢，我们讲这些话不是说刺激这些人，现在的人呢，你给他讲仁义道德，他不相信了呀，你就得给他讲一讲，你还要不要廉耻了，还要脸吗？啊，讲了这个之后他能够怎么样呢？羞耻心发出来啊，但是我们在台上讲不管用啊，什么人讲管用呢？过来人，哎，从火坑里出来的，做过这种啊风尘女子的，她在上面讲啊，真正啊是火坑，你跳进去之后啊，哎，你无限的灾难，你什么都得不到，你得到一身病啊，钱你是得不到啊，这样的老师啊上台来讲，能拯救千千万万的女孩子啊，让他们脱离火坑啊。弟子规里边讲，视诸兄如是兄，别人的兄弟姐妹跟自己的是一样的呀，所以这样的老师真正伟大的老师啊，我们现在请这个老师上台。就好像是啊，这个灾难呢都有种子，都有根源，我们下边呢就从小的时候啊问起，
因为啊，一切的灾难，我们这三天听明白了，全都是啊，人性的教育、家庭的教育丧失了，啊，天性的教育丧失了，这个人就不会做人，就没有人样了。胡作非为啊，有来源的。下面我们来请教啊，这个老师小的时候是个什么样的女孩子啊，受的什么样的教育？我小的时候生长在东北的一个偏远农村，从我九岁开始，爸爸妈妈就是在吵架，而且甚至严重到动手打架，特别是在吃饭的时候和逢年过节的时候，他们打架的程度厉害到每到吃饭的时候，盘子碗都会满天飞，甚至桌子都会掀翻。我从小就很恐惧吃饭，恐惧过年过节，因为一到这个时候我们家就不会太平。我从小就讨厌家，讨厌爸爸妈妈，我觉得那不是家，人家家都挺温暖的，挺和和气气的，我家都特别特别的冰，特别特别的冷。我打小就想离开这个家，特别特别的讨厌这个。后期我长大之后，我就有能力离开了这个家，然后到了一个偏远一个大城市，然后开始我逃离地狱的，觉得我自己的快乐的生活。当时的家就像人间地狱一样。是的。这个父母打得厉害，是的，就想离开家。是的。肯定啊，也没有受过很好的家庭教育。爸爸妈妈哪有时间管我，他们只知道对去指责对方，去互相骂，互相谩骂，动手打架，导致我妈妈在我九岁的时候就得了脑血栓和脑出血，然后卧病十年，卧床十年，在我十九岁的时候就离开人间了，她的整个细胞全都是扭曲的。我们听到啊，大家就要问一个问题，怎么想到会到夜总会去赚钱？去到夜总会开始的时候，是看到身边一些女孩子赚到不用干活不用费体力就能赚到很多钱，吃香的喝辣的，自己还可以穿漂亮的衣服，都是名牌，还可以坐很好的车，然后每天过着那种很奢侈的生活，当时看着心里就在蠢蠢欲动，后期觉得自己长得也不差，然后也就堕入了这种生活，完全就是这种虚荣心和欲望在驱动着你的那颗内心。这里边呢，这个老师讲了一句很重要的话，哎，也不用怎么辛苦，我就能够赚到好多钱。这是今天很多男子、女子、年轻人他们的想法，好吃懒做呀，这一下就迈到了火坑里边去，啊，所以我们接着来问呢，那到了夜总会，肯定啊，要常常是晚上上班，要喝酒啊。是的，在那个时候为了赚钱，因为不喝酒就赚不到钱，因为我们当时赚的钱就是陪人喝酒得到的小费，每天晚上大概都要喝几十瓶啤酒，有的每天晚上喝多少？几十瓶啤酒，还要喝红酒、洋酒。就这样日复一日的这么喝着，最后导致胃出血。然后我去做胃镜的时候，当年我还不足是20岁，去做胃镜的时候，大夫都不敢相信那些个不满20岁的人的胃全部都是出血点，然后要求我住院，住了40多天院。后期出院之后还是这样子，胃觉得好一点了，这边吃着胃药，那边喝着酒，然后喝完酒再吐，吐了再喝，喝了再吐，胃出血、就是、对，就是这样反反复复的。为什么这样做？就是为了赚钱。就为了赚钱。这就跟杀自己是一样的，前面摆着一摞钞票，哎，我为了要这个钞票我天天杀自己，哎，最后钞票拿到了人也死了，他想不到这一点的。我们听到了这个老师讲了，在夜总会啊，工作了大概有一段时间是吧？工作了有一年半，是我18岁、19岁最好的青春期。18岁就到里边去了啊，那个反作用力啊很重啊。我们下边就来问问呢，啊，这么短的时间，一年半的时间，
啊，那个报应是不是很重啊？是的，反作用力在我身上体现得特别淋漓尽致。第一个反作用力就是我的胃，胃到现在不好，我今年30岁了，现在的胃一直都不是很好。这10年来，我的胃从来都是吃多吃少都会很痛苦。还有就是有妇科疾病，然后因为当年的时候也吃过一些紧急避孕药。在这里呢，我也可以跟大家说，紧急避孕药的成分就是堕胎药的成分，它能导致很多的女性癌症，像宫颈癌呀，还有那个卵巢癌之类的病，全都是那个药导致的。我们知道今天的很多的中学生都在吃紧急避孕药，哎，这些药物导致癌症啊，可了不得呀。什么原因孩子得癌症了呢？当初吃这个药吃的，为什么会吃这个药呢？色情泛滥。还有一个比较更严重的，他甚至都要夺去我的生命，就是严重的抑郁症。由于当年是正在在我18、19岁的时候在夜总会待着，看到的都是假的，过的都不是人的生活，跟鬼一样，每天都是晚上工作，白天睡觉，不正常，完全是不正常，不符合自然规律的生活，人的心就会扭曲，就会变态。在那个时候就总觉得自己人不人鬼不鬼的，就总自杀。然后曾经割过腕，吃过药，我还吞过黄金，想过很多次的自杀方式。吃黄金是想自杀呀？是的，觉得那个能死，但是也没死成。是，然后还有就是死没有死成，觉得挺痛苦的，然后就自残，用自残这种方式来发泄自己心里那个堵着那个墙，然后会拿女孩子用那种刮眉刀在手上、胳膊上，还有脚上、腿上不停地在划，看着它一滴一滴地往下流血。那个时候我就会觉得好像很舒服，我这种感觉我像活着，我还是个人不是鬼，然后会乱顶拳头去砸那个墙，会砸的这手上都是血淋淋的，用脚用劲的踢，甚至有的时候去吃摇头丸，用这些方式来发泄，让自己忘掉痛苦，忘掉那不是人的生活，很难受。后期还得很强烈的强迫症，就是觉得谁都会伤害到我，都是假的，自己总是不安全。门的门锁换过无数次，我的门锁都换了好几个门锁，每天晚上都要检查门无数次，天天去检查，就觉得不安全。这个在医学看来呀，已经是精神病的表现，这些症状都是。我们看到了啊，这个老师他赚到了钱了啊，到了那个地方去了，然后怎么样呢？精神上崩溃了，身体上莫名其妙的老生病。是的，哎，就是不自己不知道为什么就会生病，凡是有什么传染病我都会得上，都会被传染上。当时自己总觉得我怎么那么倒霉，身体为什么那么弱，总是怨天尤人，怨这个怨那个的，不知道不懂道理。后期我学了传统文化，我知道那根本就不是人做的事儿，不符合规律。那白天应该是正常上班，晚上应该正常睡觉的，我完全颠倒，所以我身体不会好，我整个细胞都是扭曲的，抵抗力特别低。然后人性也是扭曲的，因为在那里每个人都是，我们听你想的就是把客人兜里的钱骗到自己兜里来，整天说着好听的谎话，好听，非常好听的不堪入耳的那样的话，就是为了骗钱。所以说呢，也没有这种心理，就是极变态。后期我觉得这样的生活不能这样过下去，就在我2000年的时候，我就离开了这个行业。当一共就做了一年半的时间。对。那么有的观众啊，听到老师做这个汇报啊，就下来找他。哎，真的有观众，那个女孩子也是做这个行业的，就问呢，你有没有赚到钱呢？我们听听。当时赚到了，那个时候每天晚上，因为我在一个非常大的城市最豪华的夜总会，
我不只是自己做，而且带领了一些女孩子做领班，加上收台费和自己赚小费，每天晚上要赚到几千块钱，甚至有的时候上万块钱。但是我离开夜总会那一天，我只带走了3000块钱，都不如我一天晚上赚的多。他说的这个话我们大家要听懂了，一年半下来之后啊，做小姐到最后就剩3000块钱，就等于是没赚到钱。是的。哎，这钱莫名其妙不知道都花哪儿去了。对。哎，很就是我觉得那时候自己后期我还给自己做总结，说这钱赚了那么多怎么都没有了呢？这个真的是凶财星出。我后期学了传统文化，我才理解这个道理，凶财星出。那时候就觉得挺莫名其妙，总是觉得自己倒霉，别的想法没有。就是后期我觉得是怎么的，就是生病看病花了很多很多的钱，然后还有就是买奢侈品，买名牌钻石啊名表之类的，还有就是炒股票，钱全都没了，根本就没有留下。股票里的钱都没了。是啊。来问你问题的那个观众啊，她也是做这个的。那个女孩子也是做这个的，她跟我的感受是一样的。她当年也赚到钱，但是出来的时候她比我还惨，她一点钱都没带出来。她等于是最后什么钱都没得。对，她就带了一身病，她病比我还多，还多很多。她也很痛苦，然后跟我说的时候也是泪流满面。我们听到啊，这个老师当年还有一些朋友，长相很好看，女孩子啊，靠这个吃饭的呀，然后怎么样呢？哎，有房子，有车，有钱，很多人羡慕。但是怎么样呢？真的就像啊，我们给大家打的这个比方，就像这个花一样，啊，3天呢就枯萎了。它为什么就这样子就枯萎了呢？啊，什么原因呢？没有根呐，啊，3天就不行了。所以我们今天很多人在羡慕。你不要羡慕他呀，你看看他过2天会怎么样啊？有这么个例子。是的，那个女孩子跟我同岁，今年也是30岁，长得特别特别的漂亮。在过去，在以前，大家都是觉得很羡慕她，有漂亮的脸蛋儿，很好的身材，在北京有3套豪华的住宅，还有豪华的跑车。然后她一直也挺以为荣。她这钱是怎么来的？是多个情人包养她给她的。然后在3年之前他结婚了，也很隆重的婚礼，大家还是挺羡慕他的。就在1年前多一些，他的反作用力就来了。第一个，他的老公吸毒，把他所有的财产全部都吸掉了，还做一些不好的行当。老公是吸毒的。是。那些房子车钱全部都吸光了。全吸光了。第二个就是他特别引以为荣的容貌也不再存在了，他毁容了，因为曾经纵欲过度。因为曾经有一名著名的中医跟我说过，说纵欲过度就是会脸上长痤疮，他跟那中医说的一模一样，满脸的痤疮，根本没法见人，特别特别的严重。他也花了很多钱治疗，没有治好，到现在为止脸上还是那么严重。在这里呢，我不是想当着这么多人说他的坏话背后，而是我想替他忏悔，因为他不能来到这个台上。我希望他身体健康起来，家庭幸福起来。我们知道啊，做这个行业的男子或者女人，他是靠脸了，靠脸蛋儿，哎，来吃饭的。但是呢，作用力反作用力啊，哎，那个报应啊会出现。刚才这个老师讲了有这么个情况，哎，那个脸毁容了。这位老师啊，也是啊，脸毁容了。因为我当年也是靠脸吃饭，我的反作用力也在脸上。就在去年的这个时候，8月份，我的脸也毁容了。我不是痤疮，是湿疹。现在我的后脖子这儿还有，那个时候是满脸都是，还有脖子全部都是，糊得满满的。除了两个脸蛋儿，就是这一小块没有之外，其他地方全都是糊满了。它是那种红色的斑点吗？不是，它是像一块一块的糊在脸上那种，挺恶心的看上去，然后特别特别的痒。很厚吗？很厚，然后糊在脸上，它一块皮一块皮往下掉，
有点和牛皮癣挺类似的，但比那个要厚很多，厚在脸上。那就没法见人了。是，而且不止没法见人，是特别痛苦，特别特别的痒。每天我都会用去抓，抓的这脸都血淋淋的，很难受，很难受。在这个时候啊，这个老师很幸运，多次自杀呀，他也没有死成，而且呢，得了这些病啊，还能够让他呀，身体呀，没有躺到病床上起不来。有的人就给他送了一套光盘，讲传统文化的，而且呢，让他去参加了这个论坛，他的命运就改变了。是的，当我是在去年11月份的时候听到这个论坛的，是在沈阳。我坐了很长时间的车到了沈阳，然后听这个论坛。我一听论坛，我一下子全都明白了，我为什么会得那么多病，我为什么会那么不好，我为什么会总自杀，我为什么会这样的痛苦，我一下全明白了，是夜总会害的我。虽然那时间很短，只是一年半的时间，但是它的毒害害了我真的是一生。它让我整个人细胞扭曲，让我心灵扭曲，心理变态。我听明白了，还有我个人的个性傲慢，然后自私自利，还有越抱怨，特别愿意抱怨。然后我从听下来4天之后，我整个一听明白了。我回到家里之后，我就开始重新做人。以前的我死掉了，我拿着弟子规一页页的对自己，对自己身上的缺点，我把能对人说的话我都向别人说，这就是忏悔。忏是说出来，悔是再不造作。这位老师啊，他一年半之后呢，从夜总会出来之后啊，就去开了一个公司赚钱，是在他的一个情人的帮助下赚了一些钱。这些钱呢，我们今天来讲凶财呀。啊，怎么来的呢？送红包、行贿、偷税、漏税，哎，这挣来了。挣到这些钱之后啊，哎，他接触到传统文化，他从这个地方就开始改起来。首先是跟这个情人呢断掉了。是的，第一个我就跟他俩彻底的分手了。他多次找我，我也没有理他。但是第一个电话就是回来跟他通的第一个电话，我跟他说，我们是在做一个缺德的事情，我要做，从今以后要做一个有道德的人，我不会跟你再做地下情人了。当时他挺不理解的，他说现在这个社会不都这样吗？他很难以置信。但是我跟他说，我不再是这样了，我要做一个有道德的人，我跟他很坚决地分开了。然后啊，就是手里边呢还有很多的凶财，钱不少，是吧？是的。在我后期不做小姐之后，然后开公司，现在呢剩余了就是我的财产吧，大概有3-400万的财产。我听了传统文化之后呢，我知道这也是凶财。我曾经挣那些钱都是凶财凶出了，都是凶出，都是让我得病不是好道的去了。这会儿不想把这凶财，暂时不是好道的去。这3-400万是做工程的时候赚到的。是做工程的时候赚到的。我决定把这3-400万全部都捐出来，做传统文化的光盘，然后做这样的论坛，去。这个，我们说像这样的老师啊，这样的女子太少见了，3-400万，她真相信的。全部捐掉，这个太难得了，这是真的。为什么呢？过去呀，做的恶事太多了，啊，真正啊，他到了30岁还想自杀呢。你看一年半做小姐，最后的反作用力这么大，那些钱财，他有什么德行能够承载得了？他受不了啊。厚德才能承载得了万物啊，承载得了福报啊，那会怎么样呢？德不配位，必有灾殃啊。你拿着那么多钱，今天很多的女子啊，我们看她在街上开着很好的车招摇过市，她是一个风尘女子啊。你是最缺德的人呢，你拿着那么多钱，那会有灾难的。
所以说这个老师做了最好的榜样。上一次我们做汇报啊，做汇报有一个观众找到我们，他也是在广东啊来做小姐10年了，每一年呢都想买一套房子啊，攒够了钱刚要买马上被他的男朋友骗走，哎，每一年这样10年之后什么都没剩下，也是一身病啊，哎，最后怎么样呢？他听了论坛全明白了，听这个老师一讲人人都明白了，这是什么呢？这是报应啊，你天天缺德，你拿着那么多钱不可能是你的呀，哎，不但不是你的还有灾难呢。采访的最后啊，我们请这个老师啊向那些糊涂的女孩子们啊再讲几句忠告。嗯，请姐妹们，电视机前的或者是说现在还在准备往火坑里跳或者说已经在火坑里挣扎的女孩子们，请你们回头吧，那是一条不归路，因为我从里边走过来，我深深知道，不仅自己身体受到了伤害，还有给自己的家人爸爸妈妈受到了无比的羞耻，给他带来了更大的伤害，这是最大的不孝。大家不要再迷惑了，我愿意我一个反面教材给大家做一个提醒，谢谢。我呢在这里从我第一天登上这个讲台的时候我就发了一个誓，只要还有一个女孩子在这个火坑中挣扎，还有一个女孩子想往这个火坑中跳，我就要在这个讲台上讲下去，让大家都知道做夜总会有多么多么大的伤害。我知道讲到老讲到死，所有女孩子全回头了，我这个讲台就该下去了。我们特别感恩呢、啊，我们特别感恩呢、啊，啊，这位老师这么年轻啊，有这么伟大啊，这么慈爱的一颗心，我们也特别盼望啊，啊，各地的政府部门呢、啊，早早的出台一些政策啊，什么政策呢？凡是以后去夜总会的，啊，到歌厅、到桑拿、按摩、色情场所消费的，先看我们这个采访的光盘，看完了才让进。啊，或者是哎，或者把我们的光盘啊，在中学、大学啊，年轻人当中去播放，让他们知道那是火坑啊。所以我们特别感恩这位老师，他救了千千万万。